喜欢了很久的这款超薄全键冰箱，我也买回来了，实物真的太漂亮了。今年年底我买的新房不是要交房吗？所以这台冰箱其实是为新家准备的。当时考虑就3个目的，一是要内嵌，这样不占地方；二是要白色，我觉得白色比较大气；三是要容量大，因为我每天都会在家做饭。这台冰箱的厚度呢只有60厘米，特别适合我的新房。我这个冰箱是不是还挺真实的？不是那种齐刷刷的酒水饮料，因为我每天都会开火，也确实是这个状态。在冰箱的左右两侧分别都有3个这样的置物筐，放的都是一些调味品，还有一些经常喝到的饮料。在冷藏区是做了5层的分层，像每一个隔板的高度也都是可以调节的。第一层呢，我放了家里的2瓶红酒，如果需要囤菜的话，第一层特别能装。第二层我放的是涮火锅会吃到的一些东西，像鹌鹑蛋或者笋片这些。第3层我放了一些下火的绿豆沙饮料，像小瓶装的啤酒也可以放很多。在第4层是一个单独的果蔬空间，我放了一些最近吃的水果和蔬菜。最后一层是2个独立的空间，这边我放的是一些调料，像钵钵鸡还有大盘鸡，包括火锅底料都放在这边。这边放的就是一些脱水的菜品，像紫菜还有一些虾皮。冷冻区呢我用的非常多，左右两侧分别是有6个。第1层全部都是开放空间，第2层就是各种肉制品，第3层是各种懒人食物，用空气炸锅就可以订的东西。这一侧的开放区域放的是经常吃到的蒸饺还有包子，这个是空的，后期可以放雪糕。真的已经狠狠期待新家入住了。